好想听。妈妈这是打我的，我在打我的。我那钱够了。你来，脱了外套起来。不要。脱了外套好看，主要是，行吗？好吧，脱了外套。吃水果啦。你在这乖乖吃吧，然后妈妈去屋里睡一会儿觉，休息一会儿好吗？拜拜。今哪个能刷你？小樱桃啊。好吧，再起带个一个小柠檬。哎，挺好吃呢。但是这小柠檬太酸了，一点都不要提。先吃一下，吃球。好像是这是屁股。这是我爱人，我们今天去查睡吧，但是那个小哥都不跟我玩。那我就看，提完啦，和鸡羊啊，三叔都跳一首，跳。刚才美女是个这个吧？我不说了，你们去把灯。姨妈，你猜出我手里拿的是什么水果？妈妈，这给我看动画片。是西瓜吗？不是。是草莓吗？你能给点提示吗？芒果。啊，放个小跳蛙行不行？你就笑死人！跳一跳。
把茶给这边。哎，我也不讲。哎，那我就知道。脆脆的。啊，真的，里面有豆豆是不是？我吃这个。这个可能有点辣啊。爱的桥段，叫我发现那弱水三千多年的情深渊源，但是亏欠我愿的来生。哎，哎，哎呦！他又走了，没鹅搭理你。你看他能跳上去吗？哈，他不听你的。来，给你一个，你喂一喂。好。他的皮肤好滑呀。他的嘴巴吗？怎么了？唱起来了啊！我以为你说话呢，弄了半天你唱起来了。这个什么大熊猫。可以。我们现在要去干嘛？我们进来。开不开心？哎，哎呦！来了，就这里。你们玩的开不开心？下次还来不来？还还来不来？还来。